好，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要来讲解我们的109年度的中油电机机械的填充题吼。好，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第四题。第四题，他问一部15K VA 的，然后380伏特准110伏特60赫兹单向电压器做开路试验时，其功率表、电压表及电流表的读值分别为22瓦、110瓦跟0.8瓦，此变压器的五载功率因数为何？以最简分数来作答。这题很简单这里就是关键字就是我们的这个开路试验。我们在做开路试验的时候它会跑出一个叫做功率，还有一个电压，还有一个电流的结果。那它们的读值分别为多少？22瓦、110瓦以及0.8安培。那这个的话就是要我们去求五载功率因数，我们的 cos 西塔嘛，对不对？那一定是利用我们量测出来的值去做一个计算那这个计算的话，也就是三项的功率的计算，不就是这个吗？单向的功率计算就是 P 会等于多少 ？V 乘上 I 乘上我们的多少 cos 西塔。cos 西塔，那我们的 V 是多少？我们的 P 是多少？22瓦，它会等于我们的110瓦乘上0.8，再乘上我们的 cos 西塔。那我们的 cos 西塔不就是我们要的答案吗？所以我们的 cos 西塔会等于我们的22去除上110乘0.8是88。那我们经过约分的话是1/4。那题目的话就是要以最简分数来作答，所以说答案就是1/4。好，接着我们来讲我们的第五题。那一样来看一下我们的关键字若使用200/5的变流器 CT 测量三相电路线电流时，若一次测贯穿一闸，而且二次测安培表量测电流为4安培，则此三相线电流为多少安培呢？那这个的话也是一样，关键字帮我圈出来，关键字叫做什么？贯穿。我们在前面的函授课程都有教过贯穿的公式是什么贯穿的公式就是我们的 I1 乘上我们的 N1 除上 I2， 它会等于我们的 I1 prong 乘以 N1 prong 去除以 I2 prong。这个是第一次，这是前面的结果，这个是后面的结果。那我们只要把数字带进去就可以了。那我们的 I1 跟 I2 分别为200跟5。那 N1 的话就是一次测贯穿一闸 ，N1 就是一闸 ，I2 就是这个5，它等于多少 ？I1 prong 题目中没有写，因为这个 I1 prong 就是我们要的线电流的答案，所以我们不写它。那我们的 N1 prong 呢 ？N1 prong 也没有写，我说过没有写贯穿这个题目 ，N1 prong 没有写就是带1。那 I2 是多少？二次测量测为4安培。那我们经过我们的交叉相乘之后呢，我们的800会变成我们的5乘以 I1 prong。那这个 I1 prong 就是我们要的答案，等于160安培。所以这题的答案为160安培。这是贯穿的题目。好，再来是我们的第6题。若平衡三线负载系统，其线电流为20安培，现以夹式电流表任夹2条测量电流时，夹式的电流表为几安培？来，那我们再圈一下我们的关键字叫做什么？平衡的三相。还有三相平衡的情况下是怎样？
各差120度嘛，是不是我们的大小相同，然后角度会相差120度呢？大小相同，角度会相差120度吼，这是重点哦。那这个大小我们适用于电压或者是电流，所以说他说其中一个为20安培，他说以夹式电流表任夹两条测量电流时，夹式电流表为多少？那你任夹两条，一定结果也是一样嘛？20安培，你不管怎么测，从这边测，从这边测，从这边测，你从1、2、3，你先量13，或者是你量23，或者是你量12，都会是20安培的答案。所以说这题的答案其实根本就不用算，很明显你就可以知道，它任夹两条线的测量的电流为20安培，所以答案就是20安培。好，那109年度中油电机机械的填充题就教到这边。如果觉得我影片还不错的同学呢，我的卖场下方有连结。那我们也有在做函授以及家教的课程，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在下方影片留言，帮我按赞、订阅、分享以及小铃铛。订阅我的频道会获得最新的那种国影的题目的讲解。OK，谢谢各位。